那些年校园里的神仙学霸。3、2、1，好，最后一位同学起立，从老年出卷。强哥，你这次选择题怎么都选 A 呀？是啊，而且居然还全对。简单呢，多选 A 少选 B， 适当来点 C 和 D， 那肯定全对，无压力。好，让我们恭喜黄江江同学和向平同学这次并列第一。来，向平，这是你的奖状。老师啊，凭什么我俩并列第一，您却把奖状给了他？因为他平时成绩一贯比你好，而且你才拿了一次第一。就是，而且我都凑齐99张奖状了，再来一张就能召唤校长那老院长给我发奖学金了。那您也不能这么不公平吧？那你想怎么公平啊？这张卷子上的选择题不看题目当众说出答案，谁的正确率最高奖状就给谁。强哥，不看题目说答案，这不可能吧？就这。夏明，你同意吗？同意，但输了要在学校广播上面喊10遍我是2B。没问题。那行，总共10道选择题，分2次作答，每次5道。夏明你先答 CB 比 CD， 做2道对3道。黄强强，该你作答了。老师，这把还是让夏明来吧，一会儿10题我一起来。强姐，你疯了，刚才已经让向平抢占了先机，这次你还让他先来？那行，向平还是你先来吧。 ABC 对4道错1道，辉煌一刻人人有，别拿一刻当永久。黄强强，这回你输定了。黄强强，到你了。 CACD ABC 黄强强，错错错，错不了，一题没错，这把全对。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。怎么不可能？这就可能。赵凯，你向平，你不用去广播室了，设备我给你拿来了。我是2B，我是2B，我是2B，我是这个这线路够脆呢。